伊朗阿巴斯港口爆炸，已致14人死亡，700多人受伤。此前还曾遭受过网络攻击，真的与以色列没有关系吗？当地时间4月26日，伊朗南部阿巴斯港城市沙希德拉贾伊港口发生剧烈爆炸，这场灾难已造成14人死亡，超700多人受伤，现场惨不忍睹。这个港口是伊朗大型航运基地之一，承担着伊朗55%以上的非石油货物进出口以及85%以上的集装箱装卸任务，对伊朗的经济发展至关重要。此次爆炸发生之后，港口作业全面暂停，伊朗经济遭受重创。起初有传言称是港口油料罐存库爆炸，很快就被否认。伊朗政府发言人称是存放在港口一角可能装有化学品的集装箱发生爆炸。私营安保公司也披露，3月曾有装载火箭燃料成分的货船抵达该港，疑似与爆炸有关。但爆炸发生在美伊谈判重启当日，这个敏感时间点，再加上此前港口计算机系统曾遭受以色列情报部门的网络攻击，很难不让人怀疑有外部势力在介入。美国一直想在谈判里让伊朗让步，通过制造这次危机来施压，也不是没有可能。以色列长期把伊朗当作威胁，炸了港口，既能打击伊朗经济，又能挑拨美伊关系，破坏谈判进程。在没有确凿证据之前，其实咱们不能妄下定论。但过往的冲突和复杂的地缘政治关系让以色列的嫌疑难以被忽视。希望相关方面能保持克制，国际社会也应该推动事件真相早日水落石出，还遇难者和伊朗民众一个公道，维护地区的和平与稳定